各位，有没有那么一瞬间，你好奇过人死后会去哪儿？是像烟雾一样消散，还是会去一个神秘的地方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神秘又令人好奇的地方，传说中的地府。别害怕，我们不讲鬼故事，就来扒一扒老祖宗口中的阴间到底是个什么模样。准备好了吗？一起踏上这段神秘之旅吧。地府在传说里那可是个神秘的很的地方，平时我们也只在电视剧、电影里看到过。但你知道地府到底是个啥样的地方吗？今天就给你好好说道说道。先说说地府的位置吧。按我们老祖宗的说法，地府可不是在地球上挖个洞就能到的地方，它是在阴间。阴间和阳间就是我们现在生活的世界，是两个平行的世界，一般人是看不见也摸不着的。不过传说里有好多地方能通到地府，比如黄泉路、奈何桥啥的，这些都是连接阴阳两界的通道。黄泉路听起来就挺瘆人的，据说是一条又黑又长的路，两边啥也没有，只有阴森森的风。走完黄泉路就到了奈何桥，奈何桥上有孟婆，她会给每个过桥的人一碗孟婆汤，喝了这汤就能忘掉前世的一切。为啥要忘呢？因为到了地府，不管是好人坏人都得重新开始，要是还记着前世的事儿，那可就乱套了。地府可不是个空荡荡的地方，里面住着好多好多的神和鬼。最厉害的当然是阎罗王啦。阎罗王就是地府的大老板，掌管着整个阴间。他坐在一个高高的宝座上，手里拿着生死簿，上面写着每个人的名字和寿命。要是谁的寿命到了，阎罗王就会派黑白无常去把他的魂魄抓回来。除了阎罗王，地府里还有好多其他的神，比如牛头马面，这俩家伙长得挺吓人的，一个长着牛头，一个长着马脸，但他们可都是阎罗王的得力手下。牛头马面主要负责看守地府的大门，要是有鬼魂想偷偷溜出来，他们肯定不会放过。还有文武判官，这俩人可厉害了。文判官手里拿着笔和纸，专门记录每个人的善恶行为。武判官手里拿着大刀，要是碰到坏人，他就会毫不留情地惩罚。他们的工作就是帮阎罗王判断一个人是该去投胎，还是该下地狱受罪。请点击链接看完整视频。